字真趣味，乡亲啊，这两字唔是读卡笑，这两字是读叫笑。叫笑甲卡笑完全无同的意思。叫笑的本意是伫个戏台顶所扮演的角色，像讲迄个演员虽然是扮配角，但是是好角色，都是扮到一个好叫笑，结果规个拢红起来。好叫笑就是好角色，尾啊延伸做好胆识。华语的胆识，台语讲叫笑。好歹事伊拢打起来，叫笑好。面对恶霸，举刀、举枪、呛声、威胁，伊拢无咧惊，真有叫笑。啊，你有眼讲哦，这个少年呢叫笑袂歹，若要挖苦众生，会当考虑。啊，那卡笑是裸裸痞子的意思。你算啥物卡笑？竟然伫个遮大细声嚷，嘛常常伫个电视剧听到用一句话讲糟蹋，就是无路用的卡笑。迄个阿尼奇真怨叹，讲伊一寡细汉的拢是无路用的卡笑，都亲像海水冰，会食袂烧蒸。海水是明朝的文官，根本袂晓带冰烧热。啊，卡笑冇人手的意思，人手不够就是卡笑无够。餐厅因为欠卡笑，所以采自助式的，请人客家己底饭摕碗箸。今仔日的台语字叫笑、卡笑，实在真趣味。